30岁前，我觉得我人生中做的最好的投资，是和徐家业结婚。但我没想到，有一天我会因为生不出孩子，而成为被人嫌弃的不良资产。可没想到徐家业会以那样仓促、不体面的方式离开我。 要不我坐在这儿，路边野个餐。起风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我想回家。